今天上午有几位外国的朋友来看我，下午他们离开了，所以今天上午这堂课就暂停了。里面我们就谈到现在的社会有史以来从来没有见过的混乱，灾难频繁，还有没有救？提出这些问题来问我。那么我们首先要了解灾难从哪里来的，什么原因发生的。我告诉他们，中国古人有两句话，其实我们并不懂，我也是如此不懂啊。你今天的一问呢，我明白了。今天灾难从哪里来的？第一个原因，我觉得是从邪淫来的。中国古人所说的万物淫为首啊，百善孝为先啊。我也常常讲这两句话，不懂。他一问的时候，我想起来了，真的，因为我们听到联合国卫生组织的报告，他们最保守的估计，每一年堕胎的多少，超过5000万。堕胎是杀人呐，不是杀别人，杀自己的儿女啊。一年5000万，两年就1亿啊。这些小孩到你家来，佛说了，四缘生法，四种缘，没有这四种缘，不到你家来啊。这四种缘是报恩、报怨、讨债、还债。如果是报恩的，你把他杀掉了，变成仇人；如果他是报仇的、报怨的，你把他杀掉，仇就加重了、加深了。他要是来讨债的，你不但不还债，还杀，要他的命。是还债的，你不接受他还，你把他杀掉了，这个账怎么算法？二次世界大战，战争当中死亡的人数，大概一年是1000万。换一句话说，二次大战呢，打了4年多啊，总共大概死伤的是死亡的5000万人的，现在一年堕胎就5000万。我想啊，这个大灾难真正原因就是从这来的。这还得了吗？冤冤相报。这因果的定律没完没了啊。这世界能不动乱吗？地球能够不没有灾难吗？这没法想不到啊。所以我们从这里看因果，就从因果的角度来看事，肯定是有。能不能化解呢？化解有，
大乘教里面告诉我们，忏除业障，普贤菩萨教的，真诚心忏悔，后不再造。啊，要承认过失，过去无知啊，我错了。啊，现在我们真的改邪归正。啊，来超度这些亡灵。啊，后不再造。啊，求这些亡灵原谅我们，宽恕我们。啊，已经造了，没办法了，无法弥补了。啊，真诚忏悔。啊，断恶修善，改邪归正。啊，能不能化解灾难？能。可以化解自身的灾难，也能化解居住地球的灾难，他真干才行。